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朗读的文章是《顺从自己，才能禅定心安》，作者弘一法师。人生在世，不如意的时候很多，但一定要记住，只要你可以选择，就不要违背自己。如果你违背了自己的内心，你将背上沉重的枷锁，从此心无宁日。弘一法师对修行之人指点迷途，只强顺人情，免就世故八个字，悟却你一生大事。道业未成，无常自宿，即意敛迹韬光，一心向道，不得再悟。念佛人随缘，绝不攀缘。光阴非常快，往生西方有无把握，自己知道。如无把握，人情俗事必须摆脱，所以菩萨劝我们敛迹韬光，一心向道，不得再悟。人只有懂得反观自心，才能知道自己真正想要的是什么。这就像修行中佛家弟子要有认知自我的能力一样重要。马祖道一禅师是四川广汉县人，幼年在罗汉寺出家，唐开元年间来到南岳山，在一个草庵里修习禅定。怀让禅师每次路过草庵，都看到马祖禅师关门用功，就想点悟他，于是敲门问道：大师每天枯坐在这里图的是什么？马祖禅师没有理解怀让禅师的话，反而觉得他打扰了自己的清静，于是继续坐禅。怀让禅师看到后，觉得他太执着固执，但又不忍心不理会，于是拿起砖头在马祖草庵前用力磨了起来，一连磨了很多天，声音非常刺耳，马祖禅师没法清静，于是打开了庵门，循声音望去，看见怀让禅师在那里不停地磨砖，于是不高兴地问道：大师，你磨砖究竟是要干什么？怀让禅师哈哈大笑说：我想把砖磨成一面镜子。马祖禅师奇怪地问：砖怎么可能做成镜子呢？怀让禅师说：你说的没错，砖是磨不成镜子。那么你一味枯坐就能成佛吗？马祖禅师一听如醍醐灌顶，豁然开悟，于是投在怀让禅师的门下聆听教诲，终于成了禅宗的一代宗师。磨砖成镜，同掘地看天、缘木求鱼一样，虽是苦行，但无法达到目的。禅悟不等于一味枯坐，要反观自心，才能洞见真知。我们在做事情时，一定要讲究方法，不能埋头蛮干，要把握好自己的方向，用最简单的方法解决最复杂的问题，这样才能少走弯路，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。